们好，我是阿成。昨天天气太热了，41度的高温。下午的时候找到这个桥底这里露营啊，挺凉快的晚上，但是白天也不行，白天也是很燥热。因为毕竟现在每天的温度高达40度左右。刚才我又看了天气预报，这个水泥桥被这个太阳暴晒之后，这个水泥墩呢都是特别热的。你看，肉眼可见的干。外面太阳太晒了，刚才坐在这个桥底这里剪视频，那个手机又罢工了，又放到冰箱里面去了，温度太高了。我小房车骑到那边去了，把太阳能板展开再发电。拿出来了，冻久了又不行。视频没剪完，在这里把视频剪完了，等一下就出发了，再充会电先。剪完了视频，刚从营地出来了，哇，太燥热了。这个大西北跟南方那边的最大区别就是，南方是属于湿热，这边是干热。虽然这边你不会流汗，但是也是热，还是一样的热。我看一下地图啊，我现在的位置离哈密市区那里有个60-70公里，一口气应该能够直接骑到那边去。又是几十公里的戈壁滩，寸草不生。今天我有个大胆的想法，我想打算直接到市区里面去开个房间，开个空调房，吹一下空调算了，降温，洗洗澡、洗洗衣服什么的，就这样决定了。先骑到那边去。哇，这个风吹过来特别的热，我宁愿它不刮风，不刮风还没那么热。妥妥的一个天然烤箱。新疆这边有个赛里木湖，听说那里的风景很漂亮，很美啊，很多人向往的地方。所以走在新疆这道路上，你会看到他们很多人的车后面总是写那么句标语，上面写着“你们上班吧，我们去赛里木湖了”。不过好像气不到我。这是无论是小时候一起长大的伙伴也好，一起工作过的同事也罢。曾经的关系再怎么要好，他们也不可能永远陪伴着你，因为人生总是有聚有散嘛，有很长的一段路要自己去走，所以在条件允许的情况下，能在有限的生命里出来感受下祖国的大好风光，也是人生当中值得回忆的一件事情，就看自己的取舍了。看昨天的我们走远了，在命运广场中央等待，那模糊的肩膀越奔跑越渺小，曾经并肩往前的伙伴，在举杯祝福后都走散，只是那个夜晚，我深深的都留藏在心坎。长大以后，我只能奔跑，我多害怕黑暗中跌倒。明天你好，含着泪微笑，越美好越害怕得到。终于走完这800里的戈壁滩了，来到了住宅区这边来了。慢慢的看到人烟了，我会先到一个叫花园乡的一个小乡镇那里去拿一个快递，然后再往那个市区那边走。刚进入新疆哈密这边，你会发现这边有很多的钢铁厂，在这种高温天气下炼钢，这种感觉不敢想象。
这是哈密花园乡边上的这个小村子，这泥砖房嘛。现在是41度，看天气预报显示今天最高温要达到42度。哦，在烤炉里面的感觉。哇，这里有一大片枣林啊，而且上面长满了这个枣子。不过现在还是青色的，还没成熟，是不是？哦，这新疆的大枣也是很出名的。这铺位的装修风格都是这样的。好，请取走包裹。好，快递拿了，现在进入市区去。哈密市区离这个小乡镇还有10公里。现在已经是下午的5点钟了，气温已经达到了42度了。把行李收拾了一下，去找地方吹吹空调，洗洗澡。成功进入新疆第一个市了，哈密市。那边是哈密的火车站，哈密站。哎，我看到哈密的哈密瓜了。哈密瓜怎么卖啊？哈密瓜4块，4块1公斤，2块钱1公斤。哦，2个，买个小一点的，我看看。我给你拿小点。一个人吃不了那么多啊。这是本地的吗？本地。哈密的哈密瓜。哎，还有葡萄，葡萄呢多少钱啊？葡萄12一公斤。12一公斤，6块。12块5。哦，可以。买了个哈密的哈密瓜，正宗的哈密瓜，找个地方来住一下，尝一尝。现在到处都有摆摊卖哈密瓜的，正好赶上季节了。哇，这个什么瓜呀？也是哈密瓜吗？没有空调房了？空调房你一个人150，你肯定住不了。我怎么住不了？可以啊。可以啊，那就给你。那就开一间。哦，这间3张床，开了一间150。先把空调打开。这下舒服了，凉快了。外面42度，太热了。我看天气预报也就是今天热点了，到了明天好像要稍微好一点了，降下来一点了。所以今天在这里吹吹空调先啊。因为现在是这个暑假期间，而且是这个旅游季节，所以外面大多数都是200-300块钱一间的，很常见了。这里还可以，150，挺宽敞的吧？更便宜的还有70块的，但是没有空调的。不过我就是奔着这空调来的。温度降下来先，切个瓜来吃，等下洗个澡，洗个衣服。晚上看看这个哈密这边有什么特色，新疆这边出去吃点。那里面是厕所，有阳台，有热水。不过还洗什么热水？这个季节，这个阳台可以晾衣服。这瓜挺沉的。切了吃。来到新疆了，怎么能不吃一下新疆的哈密瓜呢？更何况是哈密的哈密瓜。哇，好甜啊！洗了个澡好舒服，再把衣服给洗了，洗衣粉都带来了。这种天气洗完了衣服晾在外面1个晚上，估计都干了。这么热的天气，太阳都不用。底下这里还有脸盘呢，正好用来洗衣服。
就是你了。出来逛逛哈密这边的街道，去找点新疆这边的特色来尝一尝。新疆这边也有他们自己的文字，你们看是这样的。内蒙古那边有他们的蒙文，那么新疆这边这个是不是叫做姜文？听说新疆这边的手抓饭也是很出名的。这里有一家店啊，进去看看有没有，搞一份来尝一尝，生意还不错。其实全国不管哪里都一样啊，都是汉族人比较多。老板娘，抓饭有吗？抓饭啊，有吗？计划做抓饭这边还有吗？抓饭没了。没了。有抓饭吗？哦，有。有是吧？羊腱子48，羊排的40，碎肉的38，看你吃哪个。要做一个羊排的吧？来，这里。这个他说是送的，其实就是套餐哦。先吃点凉菜，还能续饭了。他说，点了个羊排的手抓饭。好了，羊排抓饭，手抓饭，尝一尝。这里面放了一些黄色的萝卜啊，红色的也有。新疆手抓饭。米饭甜甜的，吃起来吸收了那个蔬菜的那个味道，萝卜那些香味。88号顾客取餐。这羊排不错。88号顾客取餐。